当当，鸡汤好啊，会用开动啊！耶！久久无食到妈妈煮的菜呢。对啊。哦，哎，用筷子。哦。我倒来。爸。爸，你哪遐尼早就转来啊？阿德，有联络到恁面子阿姨啊。啊，我们无遮烦恼啊，想讲等下食暗顿。哦。哦，爸，进来吃饭啦，这最好食的。来来来，恁坐啊。妈妈做的最好食的哦。来，爸。来来。哎，这个无食好。妈来啦。爸，这两个最好食。紧吃紧吃紧吃哦。开动。你敢无较好啊？有啦，我好真济啊。是讲你最近毋是咧无闲，你更加像伊个代志，啊，你应该拢无困好。是啦，也毋过吼，有你台孙遐体贴啊，即摆精神嘛较好。你要注意家己个身体啦。幸福的阿玲探小姐马上回去哦。妈，美丽啊，你稍等一下。你会用伫内底啦，啊！即摆天气有较寒，我替你准备一挂围巾啦、手套啊，搁较厚的衫。即摆上倒去外口，才会代志较侪。多谢你。那安尼，我就先来走啊。对吧？恁两个哪会做这么巧啊？什么代志啊？爸，妈总算回来啊！你为什么不趁这个机会跟她说一点好话，叫伊卖离家出走，赶紧回来？等到是替伊收拾行李，送伊出门，我真正不知影你为什么要安尼做呢？是吧？爸这阵跟你妈冤家啦，害恁两个拢受到影响，我跟你分析嘞。免你分析嘞啦，我只希望妈妈会当回来。我知恁两个拢真想恁妈啦，也毋过我希望吼，伊是心甘情愿回来，毋是去予任何人强求啦。因为假使若是安尼，阮两个一定搁冤家，搁冤家伊嘛一定搁离家出走的，恁讲敢毋是？啊，你无甲伊讲好话，嘛无搁好劝伊，伊哪有可能回来啊？我唔是唔安尼做，我是感觉安尼做根本就无路用。哪会无路用啊？张幸福，这摆我甲你看法就无同啊。爸拄则对妈的方法已经无同，有进步啊。爸知影要安怎对待妈。你是咧讲啥？是讲对还是唔对啊？你无感觉拄则爸甲妈的气氛已经无同啊？爸用关心代替道歉，让妈知影爸是尊重伊，佮有支持伊，这才是爸真正想要爱的。夫妻之间能够平等，共同承担。我等到感觉妈真紧就要回来啊！爸 ，Good job。你到底是在讲啥啦？我已经讲到这么清楚，你还是听无？你头壳到底是在底啥？好了，我换一种方法来甲伊讲。爸拄则用的是
关心策略，关心就是真情，没有一个女人能受得了男人的真情攻势。爸，我讲的甘丢。哇，无敌，不简单呢，你变成熟啊哦，竟然知道我的用意。爸，我是你的囝呢，当然知道你的用意啊。我真不相信这是你想到的，你跟燕月的感情拢不袂清楚，哪有可能知道爸爸跟妈妈的感情？上起码我比你较了解。我知呀，你一定是去问阿妈对不？这无嘞，这是我家己想的，好不？阿妈只有跟我讲，爱等爸甲妈一段时间尔。我拄则观察爸甲妈的互动，这嘛算是我家己的心得。好啦，不管安怎讲吼，有你做可能无唔对啦。阿你妈希望我做改变，甚至爱离家出走啦。我吼嘛彻底反省，而且来做改变啦。爸，我赞成你的做法，我相信继续落去，妈一定足紧就会回来。多谢你的建议，我一定搁较拍拼。好啦，时间无早，恁两个赶紧等歇睏。好。到底是在讲啥？